是谁打我？青田教育中心。大灰狼在树下睡觉，一个果子掉下来，打中他的头。大灰狼看见小松鼠叫道：是你打我吗？小松鼠害怕地说：不是我啊。大灰狼看见小鹿叫道：是你打我吗？小鹿惊慌地说：不是我啊。大灰狼看见野猪叫道：是你打我吗？野猪愤怒地说：不是我啊。大灰狼看见小猴子叫道：啊，一定是你打我。小猴子慌忙跳上树，树枝在乱摇。哎呀，大灰狼痛得大叫起来，把动物都吓跑了。